苦。你想想，咱们那床上面的新被套、新被单，他睡过之后还能要吗？这不是都是浪费吗？小飞，这地脏了再拖呗，啊，那被套再买呗，你至于吗？这是我妈，你说这话怎么那么难听啊？难听，我说的这是事实。你说的倒挺轻巧，再买不要花钱呀。你说你一个月就这一点死工资，咱们不要省着一点花，以后用钱的地方多的是呢。那你说怎么办呀？啊，这我妈生病了，我不能不管吧？我没说不让你管啊，我不说了吗？咱家那个药啊，正好也快过期了，拿给他吃了不就好了吗？不就感个冒吗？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还跑过来跟你儿子说。你也说了那药快过期了，那能吃吗？怎么不能吃啊？那你自己怎么不吃啊？那我肯定不会吃了。那你妈不一样，她能跟我比吗？她一把年龄了，就算吃出来一个好歹，又能怎么？能不能别催了呀？
啊，这我妈都给你写了，你还想怎么样啊？我催他又怎么了？签上你的大名下面。行啊，这上面可写了1个星期啊，1个星期之内必须把钱还给我。走，300块钱。过了这个时间，如果不还的话，这个钱啊，我要收利息的，要3倍。行，放心吧，这钱啊，我一定会还给你的。儿子，这都什么事了？我就先回去了。妈，我送送你吧。我自己可以走。妈，你路上慢点啊。你看他坐过那地方脏的，等一下我又要重新洗一遍，又要打扫，又要累半天了。没事往这跑什么呀？你说够了吗？啊？你说话那么大声干嘛呀？我说的不是事实吗？那你妈就是脏也不行啊。我妈身上的确是脏，可是你穿的挺干净，但是你心干净吗？我看你的心啊，比我妈的衣服还脏。小白，你跟谁一家呢？你现在胳膊肘向外拐了。你别忘了，咱们才是两口子，咱们是一家人。往外拐，一家人。小白，那是我妈。怎么到你口中就变了？小白，你还有一点人性吗？啊，你妈来的时候，我好吃好喝的伺候着。这我妈生病了，来找我借钱。好，我让妈在家住几天，你不愿意，行，我依你。可是呢，啊，我给妈500块钱，你还让妈给你打个欠条。你说，你让你媳妇怎么当啊？我觉得打欠条怎么了？打欠条有错吗？现在借钱不都是这样吗？他就是不为咱们借，为别人借，别人也会让他打欠条的。再说了，我妈来咱们家，你对她好不应该的吗？她含辛茹苦的把我养大，然后让我嫁给了你，你对她好，本来就应该的。是，你妈把你养大，我对她好是应该的。可你想过没有，我妈把我养大，你为什么不对她好点呢？你对她好也不是应该的吗？你妈把你养大，她又没有养我，我为什么要对她好啊？那你妈还没有养我呢，我为什么对你妈好呀？你吼什么呀？我吼什么？你想想你自己做的事儿，还是人事吗？啊，还让我妈写欠条，写是吧？不让你写，你干嘛呀？写，我干嘛？小白，我告诉你，我妈辛辛苦苦把我养大，供我上学，供我读书。现在我好不容易有出息了，那现在是孝顺她的时候了，而你呢？啊，不让我孝顺。小白，我告诉你。这个房子都是我妈辛辛苦苦挣钱，1分1分钱攒出来给我买的房子。她给你买房子不应该的吗？谁家儿子结婚娶媳妇儿不买房子呀？是，你说的没错。哼，可是我当儿子的孝顺他，不是也应该的吗？你那做儿媳的孝顺他，也不是应该的吗？而你怎么做的呢？啊，只能我妈对我好，而不能你对我妈好了呗？我不管，反正啊，她穿的那么脏，我就是不喜欢的，就不能让她来咱们家。小魏，我现在是看透你了，连最起码的孝心你都不懂。我看你这个人啊，也不怎么样。我在现在才发现你的真面目啊！我真是当初瞎了眼了娶了你。既然你死硬不知道悔改的话，那咱们俩的日子也别过了。以后你过你的，我过我的，咱们俩互不相干吧。小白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你是想离婚是吧？这日子不想过了？我说的还不够明白吗？啊，你不懂孝顺婆婆，哼，那我也跟你没有什么关爱的必要了。我告诉你，谁欺负我妈都不行，包括你。离婚，离婚离就离，谁怕谁呀？你以为我怕你啊？我看离了婚你能找到什么样子的？
我告诉你，我离了你啊，分分钟都可以找个更好的。行，你呀去找你更好的吧。等一下，你把你东西收拾一下，明天从我家搬出去。这是我妈买的房子，这是我妈的，和你啊没什么关系。哎，你还真当真了你？小白，我告诉你，有你后悔的时候。气死我！